这是乡村大地年复一年的诗篇，这是乡村人日复一日的生活。回望四季，春种、秋收、夏耘、冬藏，人们跟随时节的脚步，遵循自然的法则，沿袭祖先的生活智慧。敬请收看《美丽乡村印象之四季》，看村落的四时美景，听里面的四季故事。抹不去的记忆，割不断的乡愁。大家好，欢迎关注乡村印象，我是叶剑。又是一年新春时，很多人感叹时光如白驹过隙，眨眼已行千里。回望四季，春有百花，冬有雪，夏有凉风，秋有月。不知道这一年您收藏了怎样的风景呢？还有人说呀，乡村是四季培养出的最优秀的唱诗班。春种、秋收、夏耕、冬藏，不同的时节，乡村总有着不同的风景。而今天，就让我们一起去看看那些村落里的四时美景和身居村中的人们，他们的故事。四川，多样的地理环境和气候，让广阔的乡村大地拥有着格外丰富而鲜明的特征。高原、山地、平原、丘陵，在四季轮回中，人们跟着时节的变化、大地的变化，播种收成，忙碌修整。相比过去，今天季节对于人类的约束力已经日渐薄弱，然而跟随时节的脚步，遵循自然的法则，沿袭祖先的生活智慧，已经成为了乡村人刻进骨子里的习惯。这是千年来祖先们总结出的生存秘诀，也是大自然送给人类的珍贵礼物。哎，云龙，给事不错事，大概还不哦。于建龙匆忙的脚步，踩得脚下的积雪嘎吱作响。休息村的整个冬季，甚至初春，几乎都会被这样的白雪覆盖，这是人们休整的时节。但是今天不一样，于建龙和伙伴们将冒雪进山。对于休息村而言，二月是一个特殊的季节，村内一年一度也是最神圣隆重的节日怪如节，将在这个月举行。于建龙他们今天就是要去为怪如节做准备。怪如节，羌语译音，又叫祭山会，是羌族传统的祭拜大自然万物之神，祈祷来年吉祥平安的重要节日，在每年农历二月初二这天举行，至今已传承了几千年。在节前进山砍下松柏枝，挂上羌红，插在屋顶祭祀塔上，是村子一直以来的传统。祖先们认为松柏枝具有驱邪避灾的作用，是神界留在人间的信物。在怪如节前供奉松柏枝，大家的心愿就能被山神听见。穿过蜿蜒山路，于建龙他们要在松林深处挑选出最合适的松枝，将其砍下带回家。节日上要用的蜡烛和纸钱，一般从年前便已备下。除此之外，杂酒和美食也是节日上必不可少的东西，腊肉、香肠、蜜饯、果子，装盘摆好，一样也不能少。藏在屋里的那坛杂酒，
定是去年秋天收新谷时女主人的得意之作。经过一个冬天的酿藏，远远的便已能闻见扑鼻的酒香。一切准备就绪，节日也如期而至。鼓声、歌谣，村民们在士兵的带领下，敲起羊皮鼓，烧起香柏枝、蜡烛、纸钱，敬上美酒，宰牛杀羊，祭祀神灵，在山谷中高歌载舞，请神灵降世，消除虫害，祈祷来年风调雨顺，五谷丰登。欢快的莫恩纳沙让整个村子热闹了起来，一张张朴实的脸充满着笑容，让这方被誉为世外桃源的热土更添加了几分美丽。热闹之后，寒冷也即将远去。向南400多公里，同样的初春时节，寒意褪去，绿色早已覆盖大地。四川北部边缘双河村，春意唤醒大地上的生命，山间野花烂漫，田间地头庄稼见风而长，山上的老鹰茶一夜就可以冒出一指节高，大地的每一寸仿佛都在书写着生命的蓬勃。经过一季冬藏的兰竹最适合拿来制作开春的农具，这让篾匠杨九谷提前进入了忙碌。哎，这活砍回的竹子破开，去节分层，刮平化丝，修剪抽匀，竹子在杨九谷手中以最快的速度华丽变身，从一株普通的植物脱胎换骨成农家人赖以生存的生产生活用具。过去说编个千斤竹子不回头啊，编个乌龟水里酒啊，编个窑子上上海里过啊，编个闲人陪街走啊，都靠竹子。农村的一切都靠的是竹编，比如说竹圈、天马，这些都要用竹编。而村子的另一头，陈志波也起了个大早，骑上摩托车，顺着昌溪河而上。今天他要去找村头的张师傅。你想好，这个挣不到钱，还耽搁你的时间。哎，我想好了。这一盘跨的是两颗都鸡鸭的，那一盘又跨的是。蒿草锣鼓，又称蒿草号子，俗称打闹歌，是古时候一种伴随劳动生产与音乐相结合的民间艺术形式，在中国川渝、贵州、鄂西一带都有足迹。四川的蒿草锣鼓主要流行于川北地区，广元市四县三区境内皆有分布，其中尤以青川县的蒿草锣鼓最具代表性。76岁的张永生是远近闻名的蒿草锣鼓匠，自幼跟随父亲及其师傅学习并表演锣鼓秧歌，至今已有50余年。他演唱的蒿草锣鼓，无论是短小歌头还是长篇锣鼓秧歌，都风格纯正，具有地方原生性特征。张永生还编辑了数十套锣鼓秧歌的锣鼓。在双河村，
只要提到蒿草锣鼓巷，大家首先想到的一定便是他。歌唱虽小，乾坤大呀；学堂虽小，如官厅。你虽然是个耍耍活路，但是呢，还是有一点规矩的。你像我还写了那么个本本子啊，像有些肚子的状的都没写完，现在没那个学的。在旧不旧的将来，这些东西都失传了，没得。陈志波的出现打破了张永生的担心，如今一旦闲暇，两人便会坐在一起打上一段，这是师徒的传承，更是文化的延续。两个月后，陈志波已能独自演奏简单曲目，这时夏季已悄然而至，属于暗夜古镇的热闹也开始粉墨登场。四川南部暗夜镇，古老的蓄水河在此静静流淌，古镇上最老的茶馆就在离河滩不远处，它的主人是一对年过半百的老夫妇。我正开水喽，来来来，冲点。曾姓刚和老伴儿龚淑兰在暗夜镇开茶馆已有40多年，夫妻俩经营的这间老茶馆曾经便是一间茶旅社。暗夜人喜喝茶是一直延续下来的习惯，作为川沿东运的水路第一堰，巴沿西运的陆路起运地，曾经的暗夜镇茶肆比肩，酒店接邻，是盐运商旅集散的富庶之镇。过去往来商贾们在这里喝茶歇脚，交流生意经，工人们用一杯清茶来舒缓劳作的疲惫，如今人们在这里用一杯清茶打发闲暇时光，享受生活滋味。暗夜镇依水而生，因滩而兴，由此夏季也成为这里最热闹的时节。河滩上人们戏水垂钓，河中央渔夫撑船打鱼，老茶馆内更是从早上开始就人声鼎沸，直至午后方才平静。这时曾信刚夫妇会坐下来安静地享受一顿午餐。和曾信刚夫妇家日复一日的家常饭菜不同，三个月后秋季来临，在约120公里外的泸县赵雅镇新溪村将迎来一场别开生面的宴席。赵昭琼早早地起了床，穿戴整齐赶往新溪村的小茶馆，茶馆内的热闹气氛早已捷足先登。这些忙碌的人全是新溪村的村民，大家都在为一会儿中午的聚会而做准备，分工明确，相互吆喝着聊天，边劳动边有说有笑，配合的默契十足，个个都是干活的一把好手。逢每年重阳节，九九重阳节就聚会一次。哎呀，以前都算得好的嘛，大家在一起啊，就回忆哈，大家在回忆以前老包那个形式啊。
中午十二点，美味鲜橙宴席开场。在一边举分钟，大连才二分钟啊！每一年的重阳，每一次的重逢，便是一种长长久久的团聚；每一次的团聚，也将是下一次的念想；每一种念想，都将是未来新溪村的希望。在一顿热闹的重阳宴席中，秋天已接近尾声。日升月落，斗转星移，年轮悄然又是一圈。当西伯利亚寒潮再度苏醒，冬季再次降临，但在四川西部的会理松平村，阳光依然温暖和煦，甚至因为今年雨水的晚来，让这里的冬天与秋收撞了个满怀。78岁的王在云和老朋友张志学忙碌了一早上，终于收获满满。而这样满载而归的场面，他们早已按捺不住脸上的笑容了。王在云的这片玉米地坐落在距离村中大约1.5公里的山上，光是上山下山就会耗费掉一大部分体力，所以要是光靠人力托运相当吃力，于是毛驴成了最佳的托运工具。松平村作为出川入滇的最后一站，曾是马帮往来运输物资的必经之路。马铃声回响山间，蜿蜒悠长的茶马古道上，我们眼前似乎若隐若现过去马帮来往的身影。你从行的是好，再见，马上你。在松平村，和茶马古道一样出名的，还有手工饵块。松平手工饵块制作，距今已有600年历史。时至今日，它仍旧保持着最古老的制作方法。在闲适的冬日下午，村民们会聚在一起制作饵块。王福恩与彭学华是手工饵块传承人，这样的场合自然少不了他俩的身影。夜幕悄悄降临，月亮高挂。松平村冬季的夜晚与其他地方不同，没有寒风呼啸，不用柴门紧闭，村中每个人都放慢了脚步，悠闲地开始享受着一天最后的闲事。宁静隔绝了外界的嘈杂，而此时的休息村早已又是一个银装素裹的世界。时光流转，四季轮回，这是乡村大地年复一年的诗篇，这是乡村人日复一日的生活，迥异鲜明，却又似乎总有雷同。
四季的周期变化也标示着事物的发展过程，春天萌生，夏天滋长，秋天收获，冬天储藏，一年之计在于春，春季排在了四季之首，新的轮回从此开启。它代表着温暖、生长、植物发芽、风和日暖、鸟语花香。那么现在的二月正处其中，大家感受到了哪些春的气息呢？明天我们将继续走进乡村，去看看那些归乡的人们以及他们和故乡的故事。感谢关注这期的节目，下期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